啊，结果我打包打了半天了，忘了带这个。你们有这个吗？那个应该有。传统食品有。有在哪里的线的？没有，准备带回来一件一件装上去。那各位就有人知道说，哎，我可以用连线做啊，当然没错，我本来就没有反对啊。因为有老师说，哎，老师，我那连线会不会触犯你们智慧财产权？其实是触犯了，但是教学我们也不可能说去抓到那么紧，说哎这个不能做，那你这样也得罪人了啊，也没什么意义了，讲真的也没什么意义了。所以连线你要连线就去连线，领导来接哦。啊，只是说基本上的尊重要有就好了，不要太过分。你要做商用的话，有天打说这边 K。像花莲有一个老师，他也蛮厉害，但是他当。